妈，你还记得吗？小时候，你常常会在餐桌上陪我一起读书，餐桌上总是摆满了你做的菜，而我最忘不了的是那碗你最拿手的面。那碗简单的面，满满都是你的温柔，是我童年无可取代的宝物。上了高中，我常常补习到深夜，可你吃饭的时间也变少了。你总是在餐桌上留下一桌的好菜帮我打气。后来，我到台北去念大学，只剩你一个人在家。妈，我总是跟你说我在赶作业，没时间回家，但其实我都在跟朋友玩，忙着玩社团，忙着谈恋爱。妈，谢谢你总是体谅我的任性。在外工作这几年，我终于了解什么才是最重要的。妈，对我来说，那简单的一碗面，对你来说其实一点都不简单，对不对？妈，谢谢你，这次的母亲节换我来为你下厨。